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之前在国内的时候，我最怀念巴黎的地方就是逛街，因为巴黎真的太好逛了。首先这里的商场基本所有比较新潮的比较流行的品牌都可以找到，其次呢就是它商场的布置整个非常非常有品味，然后很有感觉，就你在逛街的过程中这个沉浸式的体验感实在太好了。它不仅仅是一个买东西的过程，也是一个培养美感，给你很多穿搭灵感，也是获得时尚讯息的过程。现在正好巴黎的打折季已经结束了，春装新款都已经上市了。今天这个视频呢就是一个沉浸式的逛街体验视频，带大家一起跟我去逛一下巴黎2023年的春季新品。这个季度对于我来说是非常有里程碑意义的，因为我决定转变我的购买思路。之前我20多岁的时候，整个思路是非常简单的，就是我看到喜欢的衣服，价钱合适的我就会买它，我从来不会考虑家里放不放得下这个问题。所以导致我们这次是从上海搬家到巴黎的过程中真的实在太痛苦了，因为我衣服实在太多了，最后没有办法，基本上大部分都贱卖给多抓鱼了。所以这次我痛定思痛，决定要改变我的购买策略，我要买经典的，比较 timeless 的，然后精简我的衣橱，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点呢，是因为我现在这份新的工作其实是需要购买一些质感比较好的衣服的，尤其是在开会做 presentation 的时候，我希望能有一些看起来质感很好，很有品味，同时又很有气场的服装。但大家知道，如果我要买经典的 timeless 的质感好的衣服，肯定就不会很便宜，所以我的预算也是有限的，我不可能一次买很多。所以这一次呢，我希望能够找到既可以上班穿，也可以在周末平时休闲的时候穿，一衣多用的衣服。那我们就开始吧。我之前的牛仔服都是那种比较就是 oversize， 就是前几年的流行比较 man 的那种牛仔服，这件就非常的女性化，尤其这个 cut 我觉得非常好看，它显得我的锁骨很瘦，就能把我最瘦的部分显出来。 OK， 这件果然如小吴所说，还是真的有点老气，但印花还真的蛮好看，很剪裁有点老气，那就算了吧，这件就算了，还是没有我想象的上身那么好看。这是短袖款的，有点显胳膊粗，试试长袖款的。这一款我可以，这一款因为它垫肩这个剪裁，所以显得没有那么老气，反正很优雅。啊，这上衣太好看了，感觉像是为我定制的一样，而且我这个颜色的上衣挺少的，它的颜色也很特别，是那种 off white 中泛一点粉色，就也挺好看的。还有黑色，黑色的材质跟粉的不太一样，它是那种带点亚麻感觉，黑色好像更百搭一点。但是如果我下边衣服大部分是黑色的话，感觉粉的更好一些。咋办？让小吴拿主意吧。接下来就是我最近非常喜欢的牌子，是他家很经典的一款毛衣，之前是被 Katie Holmes 带火的，然后呢我一直觉得型很好看，但我不理解他为什么卖这么贵。我给大家看下价钱吧，这一件毛衣1620欧，就当然它是羊绒的，就材质是很好的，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它卖这么贵。直到我有真的摸到它的质感，就它这个羊绒是非常重工的羊绒，大家知道那种羊绒一般都是比较轻的嘛，这种材质的毛衣，但它就是非常重工，就垂感很好。然后我们来上身看一下，有些毛衣真的你要上身才知道为什么卖这么贵，真的太舒适了，我就想整个就是包在里面不想脱掉，它整个太舒服了，然后垂感很好，就很有型，剪裁也很好，收腰就还蛮适合我的身材的。我今天穿的里边不好看，大家可以想象就是把它放开之后，里面穿个白色的背心就很 effortless， 下面配个那个牛仔裤，它袖子也很有剪裁，很有特点，就我真的可以穿一辈子 like seriously。 Kate 这件我也好喜欢啊，这件白衬衫，大家知道我最喜欢那种宫廷风的袖子，就非常有设计感的袖子，然后又不会显得人很宽，就显得
就是也不会显得很胖。我非常喜欢，但它就是跟我之前买的白兔那件实在太像了，还不错哦。但是有一样的了，所以要冷静，不能再买差不多完全一样的衣服了。pass 之前再看一下吧，真的还是很好看的。又来我的马吉拉了，是裙子，黑色和蓝色。这个要配个高跟鞋比较好看，剪裁真的太适合我了啊，颜色也好看。黑色比较经典，马吉拉的西装真质感太不一样，就穿上就觉得绝了。小吴说这件没有什么特别，我觉得首先颜色挺好看的，上面有这种就是做旧的白色，就看起来还蛮有意思的。然后质感太棒了，天哪，Low， 因为今年呢就是出了很多绿色的款式，然后因为我给森森买了很多绿色的衣服，因为他名字的关系，所以我也可以买一点绿色的衣服跟他搭配一下。这件本来有点大，但本身是 oversize， 所以大点也还行，颜色还行，没有我想的那么显黑，好看好看，颜色超特别，价钱真的太吓人了。这颜色应该是当季色，看会打折会不会打折吧。全价我是万万不敢买的。我现在来试 Totem 了，只挑了两条牛仔裤来试。这条颜色超特别，而且下面有一个收腿，来试一试。这也太丑了，完全不体现我的优点，显得腿贼粗，完全不修饰腿型。这一条裤型还行，但25太小了，怀孕后生完孩子后的我拉都拉不上，等26来吧。25 cannot， my god。 这个可以扎在裤子里，我现在这个下面穿比较多，有点腐烂，侧面超好看。 This one I don't know how to wear， 就是又很少女，又有点丝袜子。I don't know how to wear。 我觉得这个花色还蛮特别的，就是很北欧，然后也蛮百搭的，但是型有点不好看。来试点春天的衣服吧，这个花色很好看哎，而且可以配我新买的那个伊莎贝拉马哈的牛仔服。好久没买茶先选了。这个花色好像更好看，这件就没啥特别的，还显高个头。这件上衣还蛮喜欢的，就有点那种法式复古的感觉，而且我有一条类似颜色的裙子可以配。来试我想了好久的 Muse Ye， 在国内都买不到这个牌子，很难买的，好看好看。这一件的质感就没有刚才那个感觉好，刚才用的是比较便宜的羊毛，虽然是80%羊毛的，质感就不太行。这个裙子也太显胯宽了吧，我的天哪，惊人，太可怕了。是北欧品牌 Dagmar， 这裙子还挺有 statement 的，那是36太大了，我有34就好了，但没有了。上衣比较普通，这个灯光照着显得胳膊太粗了。
回来了，大包小包的。先生。又来了。妈妈回来了，先生。嗯，先生。妈妈去关门了，先生。啊。我鞋还没看呢。